我这是要死了吗？死了也好，死了就能去找师傅了。失去知觉的玄宝绝望地闭上了眼睛，陷入了深深的黑暗之中。玄宝本是当朝郡主的女儿，5个舅舅更是跺一跺脚，整个京城都要抖3抖的大人物。只是一场意外，让怀孕8个月的柔平郡主意外坠崖。山谷底下，柔平郡主受惊早产，独自生下了玄宝后，她就力竭晕过去了。就这样，玄宝被山上的野猴子捡了去，幸好被村里道观的白胡子老道长救下，取名玄宝，并且收为徒儿。头3年，有老道师傅的疼爱，玄宝不仅过得很快乐，还开通了天眼，可观阴阳2界，还学会了使用各种灵宝法器。本以为日子会一直这样下去，直到2年前，老道长突发重病，他自知时日无多，看着年幼的玄宝，虽有万般不舍，但也命不过天命，怕玄宝年幼被人利用，于是将这一生所收集来的珍宝法器封印在了一个千年桃木牌的空间里，戴在了玄宝的脖子上。临终前，将玄宝托付给了王家，原想他们夫妇无儿女，定会善待玄宝，万万没想到，从此他却陷入水深火热之中。痛痛，别打，好痛！你这扫把星，既打收养你，我就没过上一天舒心的日子。我昨日和今日都没吃饭，可是你让我干的活都做好了。不等吩咐，老婆子就上前又狠狠抽了玄宝几下。啊，疼！这几年家里被欺，就是这扫把星割的。不是的，是因为后院废井里的姐姐怨恨太大。几年前，夫妇俩谋财害命，路过借宿的小娘子被杀后，尸体就扔在后院废井中。什么废井里的姐姐？你撒谎！没有，我从不撒谎。我能看见的是穿红衣裳的姐姐。王德兴与王李氏交换了下眼色，看来这个小蹄子是留不得了。次日清晨，一群下人护送着几辆马车踏雪而来，车队在李老太婆门口不远处停了下来。郡主，王家就在这儿了，外面呢，您身虚体弱，不宜受动，等奴婢先派人打听，若是有几分把握，再进王家询问。嬷嬷，我怕。殷嬷嬷自然知道她怕什么，她怕失望。当初醒来发现孩子不见后，柔平公主便一病3年不起。为了转移痛苦，收养了一个养女明珠后，身体才有所好转。可5年来，侯府一直也没有放弃寻找，这回终于有了亲生女儿的消息。身体羸弱的柔平郡主不顾儿子们的反对，执意亲自出门找寻。殷嬷嬷，雪里好像有个人。听到小丫鬟禀报，殷嬷嬷赶紧下了马车查看。雪里真埋了个人，快将雪扒开看看。丫鬟和小厮们上前齐动手，很快就看到了埋在里头的孩子。殷嬷嬷，是个小娃娃，还有气儿。大冷天的，谁这么缺德将个小娃娃丢在外头，真是作孽。说着，殷嬷嬷的声音戛然而止。她瞪着小娃娃的手臂后，飞快地将小玄宝递进马车。郡主，您快瞧瞧。柔平郡主顺着殷嬷嬷的目光望去，看到小娃娃裸露在外的手臂上那清晰胎记，是他，殷嬷嬷，真的是他。看着满身伤痕，就伤加新伤，道伤痕上鲜血凝结成血痕，就知道玄宝遭了多大的罪。大夫，快叫大夫过来！顾不上什么规矩，随行的老大夫上车为玄宝诊治。他还能活着，简直就是个奇迹。柔平郡主不断抹眼泪，看着面无血色、紧闭着眼睛躺着的玄宝，她整颗心都揪了起来。你亲自拿侯府令牌去，告诉县令，好生招待他们夫妇俩。我要他们每天都尝到我女儿受过的罪。是，请郡主放心。当玄宝醒来时，人已经在回京的马车上了。老天保佑，你总算醒来了，宝贝。你昏睡了3天3夜，吓死娘亲了。我不是宝贝，我叫玄宝。老道师傅说我是他从断玄谷野猴手里抢来的，不过村里人都说我是没人要的孩子。你不是没人要的孩子，是娘亲的错，我把你弄丢了。你真的是我娘亲，不会认错吧？不会错的，你手臂的胎记还有腰际的红痣，娘亲都认得。都怪娘亲来迟，你受苦了。娘亲，别哭，别哭，不怪你。玄宝被柔平郡主抱在怀里，感到前所未有的温暖，他好高兴，他终于有娘亲，不再是孤苦伶仃一个人了。娘亲，王大叔和王大娘呢？提起他们俩，玄宝的小身板哆嗦着，显然心中很害怕。宝贝别怕，他们俩已经得到了应有的惩罚。哪怕亲生女儿抱在怀里，柔平郡主语气中还是难掩对王家夫妇的恨意。京城镇安侯府大厅内，穿着粉色新衣的萧明珠没有丝毫的喜庆之色。自从萧明珠被萧家收养后，成为侯府的六小姐，大家把爱都转移到她身上，尤其是5位公子，真将她当亲妹妹宠溺。路上风尘仆仆，这么辛苦，也不知道娘亲的身子能不能承受得住。母亲的身子有问题，本就是她害的，这次瞎折腾还是为了她。真不知道母亲怎么想的，
好好的日子就这么过不行吗？五哥哥，你说他回来了，母亲会不会不要我了？母亲那么喜欢你，不会不要你的。明珠，你想多了，她是我们的妹妹，你也是我们的妹妹啊。哼，还没见面，二哥就已经将她认下了。或许是因为常年生病困在府中的缘故，19岁的二哥更敏感，也更能琢磨人的心思。二哥，你就少说几句吧，她算什么东西？妹妹别往心里去，我只有你一个妹妹，那生下来的还不一定是谁家的呢。明珠低下了头，眼中闪过出那抹不属于这个年纪的恨意。平日里母亲总说最疼我，可一有亲生女儿的消息，就将我扔下，迫不及待地寻去了。眼下看来，其他几个哥哥都是站在自我这边的，唯有二哥不太靠谱。不过没关系，反正二哥是个病秧子，也是哥哥中最没用的。哥哥们放心，我不会跟他争的，更不会让娘亲和你们为难。狗仔、小姐，这周回来了，我去迎一迎妹妹吧。一场大雨下，便是7天起。自知大限将至的老道长看着年幼的玄宝，虽有万般不舍，但也拗不过天命，于是将这一生所收集来的珍宝法器封印在了一个1000年桃木牌的空间里，盖在了名字上。玄宝，为师将法宝封印在这木牌之中，等你5岁便可解除封印，望你能平安长大，为师会想你的。说完，老道师傅便消失在了这场雨夜之中。接上集，5年后的萧侯王府大门口，杨李明珠面对这个即将到来的妹妹，心生恨意。她要回来了，真正的侯府小姐要回来了，我会牢牢抓住这一切的。在殷嬷嬷的搀扶下，柔平公主下了马车，向来苍白的脸上也有了血色，就连眉眼都带着笑容。他们呢？父亲上朝未归，大哥有公事处理，三哥被林大学士邀去了。哦，玄宝，这是你4哥和5哥，2哥身子骨不好，估计在里头等着你。4哥哥好，5哥哥好，我是玄宝。切，母亲。届时的明珠再也按耐不住，看着母亲从下车开始便一直紧紧抱着的玄宝，不由得心里一阵酸楚。对了，玄宝，这是你六姐姐萧明珠。然而玄宝也似乎察觉到了一丝丝不对，姐姐的魂魄和身体好像不太融合，真是太奇怪了。六姐姐好，娘亲我想下来。好吧，你小心些，走累了就说，娘亲抱你。姐姐为什么哭呀？没什么，我是高兴。说着，明珠的眼泪掉得更厉害了。母亲是不是有了妹妹就不喜欢明珠了？怎么会呢？你和妹妹都是妈妈的宝贝。姐姐不哭，不要哭，不要你管。玄宝一个踉跄，摔坐在了地上。明珠，你太任性了，你的规矩呢？玄宝这也是关心你，你怎么能这样？勉强抑制住心中的不满与怨恨，萧明珠满脸委屈地看着柔平郡主。母亲果然变了，你现在只喜欢妹妹，不喜欢我了。说完，萧明珠一边抹着眼泪，一边往院子里跑去。妹妹，哼，都是因为你。明珠跟你很熟吗？不需要你假惺惺做好人。说完，4哥便不顾母亲的感受，转身离开。这几个孩子，郡主六小姐还小，一时半会想差了。4公子和5公子向来与她交好，也是情有可原的。姐姐不喜欢我，4哥和5哥也不喜欢我。玄宝，你这么可爱，他们会喜欢你的，只是你要给他们点时间。相处多了，4哥他们会喜欢我的。齐小姐，走吧，回家了。柔平郡主牵着玄宝的小手，露出欣慰的笑容，自己总算是将丢失的女儿找了回来。房子好多，而且特别好看，老道师傅说的仙境大约就是这样吧。突然，前方的大房子吸引了玄宝的目光，一阵阵寒意从屋顶渗出。大白天的好像更冷了，整个人还累得很，像是负重半斤似的，腰板挺不住，最近愈发的虚弱，只怕是命不久矣。玄宝手脚并用，快速上了台阶。小娃娃伫立在门口，抬眼望去，果然不干净，有只哒哒哒正扒拉在2哥的身上。2哥，随着玄宝的靠近，压在2哥身上那只哒哒哒骤然一惊。此时玄宝胸前的小木牌发出一道红光，被红光刺中后，眨眼间魂飞魄散。娘亲，我的生辰是什么时候？就是在王家庄找到你的那一天，娘亲都忙忘了，回头给你补上哈。嘻嘻，不用补，等明年娘亲再送我份大大的生辰礼吧。说话间，玄宝用小手捂住小木牌，心情很是激动。原来5周岁后法宝禁制会自动解除。太好了，这下就不怕被欺负了。你是七妹妹吗？是的，2哥，你可以叫我玄宝。玄宝，我是你的2哥萧克孝。2哥与娘亲很像，我早认出来了。娘亲，我是不是很厉害呀？看小娃娃臭屁的样子，
柔平郡主忍不住笑了起来。二哥，你是不是四肢无力，身躯沉重，没精神气的？是啊，这种状况已经10年了。玄宝，你二哥看了不少大夫，宫中御医也给他看过，他是先天不足，身子虚弱。10年，这么长的时间，仅凭刚才那只哒哒哒，可没这么深的道行哦。这府中应该还有其他更厉害的，究竟在图谋什么呢？算了，不想了，这个家看着好大，找起来还真有些麻烦。早知道刚才就该手下留情，抓住那只问问情况了。二哥放心，有玄宝在，你定会恢复健康的。柔平郡主看着眼前这幕，心软得一塌糊涂，庆幸找回了乖巧的女儿。找到了。玄宝高兴地掏出张灵符，塞到二哥手里。二哥，你随身携带着，能保平安。睡觉时放枕下，夜里就能安睡了。二哥看着折叠成三角形状的符纸，再对上玄宝关切的眼神，心里暖暖的。很久没人对他这么关心了。玄宝，这符是从哪儿来的？这里藏着师傅给我的东西，灵符也是师傅给的。瞎说，玄宝没有瞎说的。行了，不告诉娘亲就算了。本来还想继续解释的玄宝，突然想起老道师傅临走时千叮咛万嘱咐不能告诉任何人。最后，小玄宝还是乖乖抬起双手捂住了嘴巴。玄宝有心了，你收下吧。多谢七妹妹了。什么？柔平还真找回亲生女儿了？接上集，玄宝归来，今晚雨花厅设宴的消息又被传到了萧家人的耳朵里。萧明珠一肚子气地坐在一旁。果然亲生的就是不一样。看了一眼旁边的四哥和五哥，明珠心中便打起了主意。五哥哥，玄宝来了，娘亲和二哥他们就不喜欢我了。别担心，你才是我们的妹妹。五哥哥，我有一个主意。什么主意啊？父亲不在京城就不说了，晚膳前你俩能不能分别去拦住大哥和三哥？拦着他们干嘛呀？还要分别拦？三哥常说最讨厌狗仗人势的人，你就说玄宝仗着母亲疼爱欺负咱们，这恐怕不太好吧？四哥哥，好，四哥答应你便是了。那你想要我怎么对大哥说呢？大哥四平八稳，最讲规矩，更注重长幼有序。说完，明珠摆摆手，又示意肖克里弯下腰来。五哥哥，你有没有发现玄宝长得不像父亲，也不像母亲，年纪似乎也对不上？此话万不可对其他人说，我与大哥会查清楚的。是我知道的，五哥。明珠知道此事无论是否属实，怀疑的种子一旦埋下，就必定会生根发芽。大嫂，这玄宝也太不懂规矩了，他最小却来得最迟。说话的正是二房夫人方荣如，外边看似妩媚妖娆的她，手上不知沾了多少人的鲜血。母亲，乡下来的能懂什么规矩？说完用胳膊碰了碰旁边的萧明湖。玄宝初来乍到，大伯母该好好教导才是。大姐、二姐，玄宝年纪还小。哟呵，明珠只比玄宝大1岁，却是最早到的。二婶过奖了，我早些到也是应该的。在府中待了几年，果然是有长进呐。方荣如表面上是称赞，实际上却是戳心，分明是故意提醒萧明珠，她只是个养女而已。谁在背后讲我坏话？娘亲，侯府晚膳是有时正吧？我没迟到哦。背后说坏话的人才是没规矩呢。说得对，娘亲的玄宝是最懂规矩的孩子。向来好脾气的柔平郡主竟当面给自己难堪，方荣如顿时脸上神色大变。七妹妹，快进来呀！萧明珠一改先前的态度，笑吟吟的上前拉住玄宝的手。明珠，这就对了。娘亲，对不起，之前是我想差了。无妨的，你和玄宝都是我的乖女儿。其实以前我很羡慕珊姐姐和胡姐姐可以姐妹相伴，如今我也有妹妹了。说话间，萧明珠占据了娘亲的怀抱，玄宝却被挤到了一旁。明珠如今是姐姐，果然懂事了。玄宝进府还没1天，倒是能掐会算，连用膳的时辰都算准了。玄宝，见过你二婶，还有明山姐姐和明湖姐姐。见过二婶，两位姐姐好。萧明山正想要开口，却被他母亲狠狠地瞪了回去。玄宝，来二哥这里。知道二哥在为自己解围，玄宝顺势起身走了过去。二哥好。二叔和大哥他们不也还没到？玄宝来的也不算迟吧？此话一出，在场的人无不一惊。平素最不管事儿的人，竟主动为玄宝说起话来。亲兄妹就是亲近，二哥哥这就护上玄宝妹妹了。母亲，四哥和五哥怎么还没来？我去看看。萧明珠笑着疾步离开，可刚跨出门口，表情就立马阴沉了下来。不生气，不能生气，不就一个二哥哥吗？他不重要，重要的是为什么事情的发展似乎与过去不一样了呢？另一边的玄宝窝进了娘亲的怀里，听着柔平郡主和方荣如有一搭没一搭的闲聊着，突然睁大了眼睛。
原来窗外飘进来2个哒哒哒。这个家的哒哒哒还真多，早上见到一个，现在又见俩。别大意，小心点，这俩不是一般炮。玄宝被突如而来的声音吓得一惊，这个声音他再熟悉不过。不必开口，你在心里说，为师就能听到。老道师傅没死，老道师傅没死。为师死了，只是放心不下你，所以留下一魂一魄藏在这空间里。白高兴了，起码为师能提点你，你还能听到我说话。说话的功夫，只见刚才那2只哒哒哒朝着方龙炉靠近，可距离2、3步的时候又停了下来。他手上沾染了人命，死后不甘心来找他寻仇了。原来是这样，好奇怪，寻仇就是围着他转圈圈呀。小笨宝，寻仇自然不是转圈圈，是要他的命。他身上带着辟邪之物，所以没法子近身而已。就在这时，那2个哒哒哒突然调转方向，竟朝着2哥扑了过去。不好，是2哥，大胆！同一时间，玄宝胸前的小木牌射出红光，2个哒哒哒急速后退，避开红光后，他们互相对视一眼，随即消失在窗外。好厉害的哒哒哒，竟然不怕小木牌的红光！哎呦啊，大嫂啊，玄宝一惊一乍的，实在不成体统。小孩子嘛，总是坐不住的。母亲，三哥说他不回来用膳了。大哥说公务繁忙，也不回来了。没想到老大和老三竟如此抗拒，见都不愿见玄宝一面。对于这个结果，萧明珠很是满意。说完，柔平郡主一改往日的柔弱，这也算是人齐了。我丑话先说在前头，玄宝好不容易才回到我身边，咱们对他是有亏欠的。若是有人故意为难他，到时候可别怪我翻脸无情。这是柔平郡主自嫁进萧家20几年来头一回这么强势，在场的所有人都被镇住了。原来有娘亲疼爱的滋味是这般好。站住！你们俩别跑！小娃娃，我跟你说哈，刚才大厅人多，我给你留面子，我可不是怕你。是吗？不怕我，那就来呀！听听，多少年没听过这种叛逆的话了。二姐，你上去挠他。你怎么不去啊？哎呀，人家不是刚做的美甲吗？二哥，接下来我要说的话可能有些超乎想象，你千万不要怕哦。没事，二哥19了。二哥不会怕。玄宝学着老道师傅的样子，迈着8字步，时不时的还发出一声老成的叹息。哎，完犊子，这不完犊子了！原来就在前一天的晚上，躺在床上的玄宝看似睡着了，其实睡得很香，但意识却在空间里和老道师傅学习道法。已知法宝的攻击距离是5米，哒哒哒的飞行速度是每丈10米，求施法速度。哎呀，师傅，我尿急。行吧。今晚就学到这里，府上有哒哒哒，这杨柳鞭你拿着，套手腕上，遇是拿出迎风飞舞就是鞭子。刚到茅房的玄宝突然发现有什么东西闪过，连忙起身追了出去。原来还是那2只哒哒哒。玄宝在后头追赶，直到追入一片小竹林的院外才停下脚步。第二天，在丫鬟夏雨的嘴里得知那是二哥的住所后，猛然一惊。于是玄宝连忙跑去找二哥，果不其然，二哥放在枕下的平安符已然化成了灰烬。二哥，昨晚上你这卧室进哒哒哒了，我的平安符帮你抵挡防御，所以化成灰烬了。二哥嘴角翘起，差点笑出声来，可看着玄宝一脸严肃的表情，还是忍了下去。第一次在大厅，第2次在花厅，昨晚上是第3次了。二哥，我怀疑你是招哒哒哒的体质，但要想抓住他们，要你配合才行。我知道，我这么说你不相信也很正常。看着粉嫩的萌娃一副深沉思虑的模样，萧克笑不知不觉的嘴角勾起一抹微笑。二哥，你不乖，你在笑话我。不，你是不相信我。哼！不是二哥不相信你，只是仅凭你的说辞。行了，不用遮掩，我知道你想说什么。这个给你。这是什么？今晚睡前将里头的液体洒在床榻前。说完，玄宝想了想，还是不大放心，便掏出一道平安符，贴身带着。我走了。哎，你等会儿，神神叨叨的，你说清楚再走啊。唉，算了，再给你这个。这又是什么东西？传音符，危急时刻对着它叫玄宝，我马上就能收到。这也算灵符啊？连画的线条都不平整，能有用吗？符不可以冒相哦，放心用，放心用。说完，玄宝心虚的一溜烟就跑了。真的还是假的？听着好像挺玄乎的。符是昨晚上刚学会画的，老道师傅也说画的跟狗啃似的，不过我已经试过，确实能传音。七小姐，您不生气啦？您跟二公子吵架了啦？
没有，我就是觉得绷着脸比较有威风，有说服力，让人感觉靠谱。也就七小姐惦记着您。之前玄宝给过跟这个一样的平安符，那天晚上我倒是睡得极好。不过七小姐说，平安符还会自己燃烧，必定是在说笑。老王，你出去吧，今儿晚上不用你伺候了。二公子，我就在这儿伺候着吧。你若是睡不着，有个人聊天或者要喝个水也方便。你也跟着熬了这么多天了，今晚回去睡个好觉，明天才能更好的伺候我啊。阿旺有些犹豫，不过最终还是被萧克孝说服。听到关门声，萧克孝立即起身，将玄宝给的那小瓶子里头的液体尽数洒在床榻前。不过片刻，洒过液体的地方就干了，看着跟没洒之前没什么两样。萧克孝不由得傻笑起来。怎么还相信个5岁小娃娃说的话？若真如他所说，府里也没听过有动静，更没听谁说见过。思索了一会，萧克孝随手将玄宝给的2道灵符往枕边一扔后，倒在床榻上。不过片刻，二哥很快就睡着了，天也逐渐的暗了下来。直到丑时3刻，难道是窗户没有关？无意中，萧克孝看向门的方向，门就像被人推开了一样。是阿旺离开时没有关好，被风吹开。突然，萧克孝瞬间眼睛大睁，他简直不敢相信，此刻2道脚印从门口的方向快速朝着萧克孝床榻的方向移动。我去，哪张才是传音的来着？这有一个小古堡，蒙头睡得香，没了喧嚣了清凉。我跟你说哈，二姐，这是个讲究人，你先吸。哎妈呀！玄宝，有大！快叫二哥！没来得及多想，玄宝口中念叨瞬移术的口诀。当他睁开眼睛时，人就来到萧克孝屋外。他怎么今天好像也能看见了我俩嘞？二哥，我来了。玄宝，有大，真有大，走，快走！没事的，二哥，有我呢。萧克孝属实被吓到了，可又被玄宝硬拉着进了屋。又是你俩，又是这个小娃娃。二姐，事到如今，实在不行，我给他跪下了。大妹何故怕他？都死过一次了，还怕他不成？我跟他拼了！看着哒龇牙咧齿的模样，萧克孝吓得魂飞魄散，跳了起来。二哥站在我身后，雕虫小技，竟敢班门弄斧！错。大妹，不好，你给他跪下吧。七小姐，还剩下些许力气，再挨几鞭子，然后咱们再说话。哎呀，可累死我了！亲眼见证了整个过程的萧克孝，此时对玄宝简直是崇拜至极，自然而然地蹲下为小娃娃按起摩来。你们是什么人？不对，应该是什么鬼？二公子，你不觉得我俩很眼熟吗？你们与方荣如应该有仇吧？是有仇，杀身之仇。说完，俩人对视了一眼。我们俩当年铁身，伺候那方荣如，奈何方荣如太过狠毒辣辣，就因为二老爷多看了我一眼。他不仅将我毁容，还将我切刀万剐。年过半百的老王妃执意要与5岁的小娃娃结拜为姐妹，还要不求同年同月生，但求同年同月死。只因刚才还奄奄一息的老王妃，却被玄宝1道灵符给治得活蹦乱跳。好在在几个舅舅的极力劝阻下，老王妃才打消了这个念头。我的小乖外孙，你这贴的是什么？可真管用。玄宝，这是怎么回事？除祟灵符，几位舅舅、娘亲、外祖母，这可不是什么风湿病哦。那我这腿是？外祖母，您腿疼之前上哪儿去了？我早起在园子里头散步，走着走着突然腿软摔了，回过神来，这小腿就钻心的疼。看来问题出在园子里头。玄宝，你的意思是说，你外祖母难道不是生病？是的，外祖母遇上邪祟了。不过您别怕，有我呢。邪祟？你该不会想说，你那个老道师傅还教了你这些了吧？哈哈，娘亲真聪明。一个箭步，五舅李卓来到玄宝跟前，将他抱起来打量着。哟呵，你小娃娃还有这本事？姐姐，玄宝那个灵符有效，你看母亲。不疼，不疼。玄宝，一切以你的安全为主，大舅舅和二舅舅陪你去。经过一番磋商，3舅舅带着玄宝直奔园子。外祖母就是在那里跌倒的吧？我的乖乖，你咋知道的？有邪祟的气息，地上还有痕迹。伺候的丫鬟说，你外祖母逛园子累了，
离开时的确就摔倒在这儿了。大舅舅，你去给我准备香案，还有白白的香炉等物件，就摆在亭子外头。二舅舅，你去准备些糯米和黑狗血。好，我马上去。李卓，你一定要看好玄宝。看着大哥和二哥离开，李卓在玄宝张开小口的时候，立马抬手阻止。别指使我干活，我啥也不会干，更别企图对我用调虎离山之计。我的任务就是盯紧你。玄宝的小脸瞬间垮了下来。其实要除祟，并不需要那些东西，玄宝就是不想让人见到。可眼前这个五舅舅看似不好忽悠。好了，玄宝，你放心，我不会打扰你的。说说你想干什么吧。五舅舅，你退一边去，抬手捂住你的嘴，切记，无论见到什么都不要出声哦。好，五舅舅不怕。李卓突然瞪大了眼睛，因为他见到玄宝手中凭空出现了一把木剑。只见玄宝右手持剑，口中念念有词，左手上掐诀后，食指与中指并拢，凭剑身划过。随着玄宝的一声厉喝，木剑像似一道闪电飞舞在半空中，突然一道金光跃现，偌大的湖面仿佛被点响动一样，波涛汹涌，湖水像被煮开般翻滚着。玄宝一个飞身站在了岸边。玄宝，危险！李卓一跃而起，朝着玄宝的方向像箭一般飞了过去。哗啦！从湖里钻出一只身高足有1丈多的巨人，一拳威力之大，硬是给玄宝弹出数米开外。想不到一个小小的沟渠里，竟有你这条大长虫。你噗呲，我乃巨灵蛟，鸡一傲娇。我管你鸡鸭鹅的，今天就要打得你满地找牙牙。小娃娃，你怕是不知道死字该怎么写吧？一声愤怒的低呼，水碎那双西瓜一样大的拳头狠狠地向玄宝砸了过去。玄宝躲避的一时间也不知道该如何是好。小笨宝，快拿缠天丝将这东西绑了。玄宝定下神来，在怀中掏了掏，拿出一团乱糟糟的绳子，随手撒了出去。这绳索就是老道师傅所说的缠天丝，不管什么东西，只要被缠上，就难以挣脱。结义，快结义！听着老道师傅的指点，玄宝那双小手灵活地比划着。天方地圆，万法归一。错了，是天圆地方。哎呀，你是要起死为师啊？哦，好，天圆地方，天圆地方。炸弹！要不起！哇！只要你臣服于我，上天有好生之德，你没有沾染人命，我会放你条生路的。闻言，那水蛇立马摇晃了起来。玄宝随手把它收入到了空间里。五舅舅回魂啦！玄宝，我的小祖宗，你可太厉害了！什么情况？5岁的小娃娃竟让3个舅舅给他跪下，3个舅舅不但不生气，还一脸的骄傲。尤其是五舅舅，连磕带拜，差点许上愿，只因他刚刚目睹了身高足有1丈多的水怪被不足1米的玄宝降服了。这一幕直接让他化身成了小迷弟。好了，起身没事了。这就除完了，也没看见什么邪祟啊。哎呦，大哥、二哥，你们是没看见那么大一只？玄宝随手朝五舅撒了一张净身符，五舅便发不出任何声音。闭嘴，天机不可泄露。毕竟是兄弟，从五弟李卓的反应，俩人也算能明白出一二。一行人匆匆回到老王妃的院子，李卓大跨步上前拦住了玄宝，见五舅舅指着自个儿的嘴，玄宝半转身笑着示意其蹲下，他的小手轻轻抹过。李卓惊喜地发现自己能开口说话了。阿爸，玄宝，等会儿你外祖母问起的话，咱们该怎么回复？李广不知不觉征求起小娃娃的意见，他可不愿被贴上晋升符。外祖母问起，就说邪祟除了没事了，我给外祖母多弄一点平安符就行了。要不给我也来一张？我觉得我挺倒霉的。看了一眼五舅浑身湿漉漉的，玄宝小手在怀里掏出张清洁符，扬手那灵符就朝着李卓飞过去。一阵热气腾腾的烟雾过后，那身衣裳竟然干了。兄弟3人瞬间目瞪口呆，感觉玄宝就是他们李家的宝贝疙瘩。大就按照玄宝的意思，简单的和老王妃做了报告。咕噜，玄宝猛地捂住肚子，嘻嘻，肚肚饿了。小娃娃不好意思又委屈巴巴的眨巴着大眼睛，逗得在场的人哄堂大笑。走了，吃饭去喽。乖外孙，吃南瓜饼。娘亲家的绿豆糕，舅母家的核桃酥，还有几个大舅舅家的吃食。五舅舅更是站在一旁吹着燕窝粥，看着眼前堆得跟小山似的吃的，
小玄宝此时终于体会了被宠爱的感觉，高兴的眼睛只剩条缝隙，但一切的美好突然被养女明珠的到来打断了。听说外祖母抱养，如今看来是无大碍。想着跟母亲一起来探望的，没想到妹妹早就拉着母亲过来了，我只能找四哥哥陪我来了。明珠此话暗指玄宝耍心机，故意在柔平郡主跟前争宠撇下他。姐姐说错了，不是我拉着娘亲来的，是娘亲听到消息后带我过来的。外祖母，咱们今儿是头回见面哦。对，是头回见。不过外祖母想了你足足想了5年了。明珠有心了，记挂着外祖母，不过来的可真及时。刻意，你怎么没去读书？五舅舅，我不放心，所以就陪着明珠过来了。荒废学业，大舅舅，怪我，都怪我。自然是要怪你。你担心外祖母无可厚非，你母亲既然没有带你来，你就应该老老实实在府中待着，何必非要让刻意请假跟着你跑这趟？是明珠思虑不周，耽搁了四哥哥的学业。萧明珠满脸愧疚，眼里闪烁着泪光。四哥刻意见状，简直心疼坏了。大舅舅，不关明珠的事，是我的错。他有错，你更是错的离谱。我会告诉书院的夫子，这段时间是该多关注你的学业了。萧克一听后，瞬间垮下脸。身为最年轻的那个大臣，大舅舅一句话，在书院的夫子眼里就是圣旨的存在。可以想象，接下来的日子可不好过。可恶，都怪他！若是往日母亲必定会带着明珠来，自己也就不用请假走一趟，更不会被大舅舅逮到机会了。真是小看玄宝了，迟了一步，他就在外祖母和舅舅们跟前刷足了好感。玄宝啊，初次见面，三舅舅也没什么可以给你的，来，这些你拿着花。萧明珠和萧克一搜的瞪大了眼睛。三舅向来阔绰，可从来没有这么夸张，出手就是一大叠银票，估计得有上万两。哼，从进府存了3年，加起来也没这叠银票多呀。三舅舅，这是什么东西呀？看着也不像符纸，上面被画满了，也不能拿来练字。难道三舅舅送给这叠废纸是让我撕来玩的吗？银票啊，可以拿来买东西的。哎，玄宝真是受苦了，竟然连银票都没见过。真能装，连银票都假装没见过。拿着，三舅舅也不知道你喜欢什么，你看上什么自个儿买，若是不够就跟我说，舅舅给你买。三舅舅，我只是个娃娃，有吃有穿，不用买什么的。哎呀，三舅舅给你的，不收就是看不起我了。那谢谢三舅舅了。接着其他舅舅也纷纷开始表示，2辆马车上面满满当当装的全是给玄宝的见面礼。玄宝，你还会来吗？玄宝，你没事就来找五舅舅哈，有人欺负你，你就给五舅肥哥传书啊。行吧，玄宝啊，没有你五舅舅可怎么活啊？明珠，放心，四哥会为你报仇的。四哥哥，我没生玄宝的气。哼，他刚回来就迫不及待地跑到永昌王府来卖乖讨要东西了，真是眼皮子斜，蛊惑了母亲不说，如今连外祖母和舅舅们也受他蛊惑。四哥，你别为难玄宝，这是我心中有数，你别管。达过的人都知道，常年在人间行走就会被阳气所伤，需要吸取至阴之人的气息，才能平复阳气。而这个男子就是万中无一的绝世大怨种。行了，别说了，生死有命，富贵在天，二哥不在乎。说完，萧克笑偷偷地抹了一把眼泪。七小姐，我跟你说哈，这府中大大小小的哒哒哒隔3差5都会来找二公子的，所以二公子才会日渐虚弱，不出意外，不到1年二公子就会。听闻此言的萧克笑再也装不下去了，一屁股瘫坐在床上。二哥，你怎么了？没事的，玄宝，你二哥再也不是你原来的二哥了，我早已变成了一个爱哭鼻子的傻瓜。二姐和大妹原本是方荣如府上的2名丫鬟，方荣如不仅将其残忍杀害，夺走其孩子后，又将全家8口尽数灭门。然而，像他俩这样的受害者不在少数，所以西院经常会出现奇怪的一幕：一群哒哒哒在西快院的院墙上溜达着，有的企图穿墙而过，但都被一股神秘的力量阻挡。他们冲上去，却急急被拦住，跌倒在地上。其中一个哒哒起身后，又朝墙面用力撞去，再次跌倒时，突然发现身后被什么东西拖住了。七小姐，哦，你认识我？七小姐，你在和谁说话？一个认识我的哒哒，不过我却不认识他。真嘟假嘟。冬雪不由的双手抱在胸前，一股寒气袭来，阴风拂面而过。冬雪，你蹲下，我给你开天眼，1个时辰内你能看见。玄宝话还没有说完，冬雪便大声的尖叫起来。妈呀，小姐快跑，这玩意可不是咱2个小姑娘能看的。冬雪，这俩是新哒哒，应该与原来的模样差不多，你看看认不认识？这俩不就是府中采办管事手底下的小厮吗？你们生前都是府中的下人吗？
七小姐，我们洗得好冤啊！就是他害死我们的。说着，群情激昂，不受控制般朝西跨院冲。我要打死他！可是西跨院仿佛被什么东西护着，他们就是进不去。突然，有只哒哒转身向玄宝冲了过来。萧家的人都不是东西，我要吸光你的阳气！小娃娃淡定地站在原地，一道红光从他胸前射出。这种低等级的哒哒根本就用不着他动手。我虽是萧家人，不过你们知道的，我进府没多少日子。玄宝想了想，干脆将空间内的二姐和大妹放出来。你们应该没有他们俩厉害吧？让他们跟你们说说。大妹和二姐果然与他们相识，他俩赶紧证明玄宝是好人。当然，重点是将玄宝的本事告诉大家。我跟你们说哈，这小娃娃可不是一般人，他那俩手一挥，哒哒哒的全是能量球。你看二姐这头上全是包。我说给人小娃娃跪下道个歉吧，不听。玄宝绕着西跨院打量着的同时，也赶紧向老道师傅请教。这院子怎么回事？哒哒哒都进不去呀！防荣如不简单啊，能用阵法护住西跨院，这可不是一般二班的本事。咦，阵法是什么东西？看看，让你好好学你不学，这下没辙了吧？回去学，回去就学。回去说，你先安抚住这群哒哒。总之，你二叔一家子有问题，侯府的水可不浅。哦，玄宝走过去，一群哒哒哒恭恭敬敬朝其行礼。不用多礼，我必定尽全力帮助你们的。不过冤有头债有主，你们不得伤害其他人，更不能去找我二哥。话音落，玄宝杨柳边出手，正好抽向躲在一旁反对的哒哒哒。玄宝为的就是以此震慑住他，该告诫的还是得告诫。七小姐，都在暗处的好像是周管事，他很厉害吗？我不大清楚，不过他比我和大妹强多了。毁了毁了，这老周可是上将的修为。他最小心眼的，爱了你一辈子，只怕要生出事端了。不好，二哥有危险！玄宝脑海中灵光一闪，猛地拽住冬雪后转身就跑。哒哒大多自牙必报，那位周管事又是个小心眼的，挨了自己一边这么不声不响走了，可太不寻常了。天干物燥，小心火烛。谁？屋外的敲门声并没有停止，反而越来越猛烈。屋内的灵符也开始散发出光芒，在夜色中格外醒目。别动，阿旺，这个我有经验，赶紧拿上玄宝给的灵符。阿旺不明所以，不过他向来听二公子的话。主仆俩各自抓着一道平安符，看着门口处突然冒起的白烟，萧克笑吓得脸无血色。他发现贴在窗户和门上的灵符正在燃烧。二哥，可此时的周管事已跃起在半空。他那半尺长的指甲正朝着萧克笑头顶抓去，一声惨叫，周管事被弹出数米。玄宝快速上前，杨柳鞭顺势挥舞出去。不许欺负我二哥！怎么会？你俩怎么会？老周，七小姐身上有莫大的功德，难道你真要跟七小姐作对吗？我……话说一半，周管事一跺脚，很快就消失了。他不跟我打一架吗？七小姐，老周其实不坏，只是不知道为什么他也不投胎。我们刚嘎的时候，他就已经是力哒哒了。玄宝，哒哒走了吗？刚才想要对你出手的那只哒哒走了，你们也都回去吧。玄宝，你跟谁说话呢？怎么还有个你们啊？二哥，我给你开会天眼，你自个儿看就得了。不用，二哥就是随口问问，随口问问。过了半盏茶的功夫，萧克笑坐在椅子上喝着热茶压惊。玄宝在屋内转悠，随手又为门窗贴上了平安符。七小姐，为什么还要贴平安符呢？那大大不怕这个啊？刚才进来的那个比较厉害，其他的都堵在门呢。我的天啊，还有其他的？没事，你不用怕，你阳气重，他们不敢靠近你，他们是冲着二哥来的。阿旺，你不要打扰七小姐，她正想法子呢。只见玄宝在房间里左右搜查着，可并没有发现不对劲的地方。怪了，确实没有什么特别的。玄宝不悦地嘟起小嘴，来到萧克笑身边坐了下来，突然猛地瞪大了眼睛。二哥不要动！怎么了，玄宝？原来是这个。你是说发带吗？当发带被剪开的时候，只见里头缝着一截黄绸缎，上面赫然有张红色的符咒，朱砂掺杂着鲜血画的招魂符。招魂符。哒哒喜欢靠近我是因为这东西？是的，招魂符用黄绸来画，比符纸功效长久，尤其是这朱砂里头还掺入了至阴之血。七小姐，什么是至阴之血？就是阴年、阴月、阴日出生的女子之心头血。那人取了心头血还能活吗？多半是不能了。好歹毒的手段！如此说来，这张符岂不是还沾染了人命？从朱砂颜色判断，这符起码是3年前画的。不对呀。
我的发带难道3年没换过？就算没换过，难道也没洗过？换过的也洗过。究竟是什么人用这么卑劣的手段对付二公子？阿旺，这发带是怎么来的？你还记得吗？这个小的倒是知道，几位公子的常服和衣裳配饰都是咱府中针线坊那边送来的。服是3年前的，发带却不是。二哥喜欢淡蓝色发带，知道的人应该不多，看来此人很了解你。玄宝的意思是针线房的人有问题？不一定是针线房的人有问题，但问题一定出在针线房。好了，这符我收起来了，屋内我已经重新布置好了，平安符还是要随身携带。二哥，这个给你。这是什么东西？里面有3颗回春丹，每日1颗，3天后你的身体能达到3年前的状态。接下来只要好好调养，不出意外的话，很快身子就能恢复。玄宝，真的是谢谢了。二哥，放长线钓大鱼，你还要继续伪装，这是除了咱们几个之外，谁都不能泄露半个字哟。针线房的事交给二哥，咱们来个引蛇出洞。我倒想要看看究竟是什么人，好大的胆子，竟敢在侯府作妖。好，不过二哥，无论查到什么，千万不能轻举妄动。我总觉得费心思布了这么大的局，应该不是简单针对你。还是玄宝想的周到，放心，二哥会谨慎的。连续服用了3天的回春丹，萧克孝明显感觉到身体的变化。一大早，他就迫不及待地来跟玄宝分享自个儿的喜悦。兄妹俩人说说笑笑，准备去给母亲请安。半道迎面遇上了明珠兄妹俩。四哥早，六姐姐早，二哥早，七妹妹早。萧明珠倒是一副温顺乖巧的模样，而萧克义却瞥了瞥玄宝，翻了个白眼。二哥，你怎么跟他在一块啊？我和玄宝去给母亲请安。说罢，二哥便牵着玄宝离开了。萧克义看着一大一小的背影，很是疑惑。六妹妹，二哥这是怎么了？二哥哥这是不高兴了。哼，他不高兴什么？我可没招惹他，不就是随口问了句吗？我更不高兴。二哥哥比母亲还要偏心，别说是你了，就是我在他跟前也小心翼翼的，不敢说一句玄宝的不是。回头我告诉大哥，让他好好管教管教二哥。我看他是昏了头，为了那个不知道从哪里蹦出来的冒牌妹妹，竟然跟亲兄弟离心了。四哥哥，你小声些，这些话当着我说不要紧，千万不要当着母亲说，她听了会伤心。六妹妹，你对母亲真好。我对母亲好，对几位哥哥也好，对四哥哥你更好。我知道，你放心，我和大哥他们心中有数，你是我们心中唯一的妹妹。好了，四哥哥，他们赶在前头，咱们也快走，免得有人在母亲跟前说三道四。5岁萌娃错把母猪的产后护理当成医书看，第二天非要当着母亲的面露一手。挺好，就你那点医术，还敢给人把脉？师傅，求求你了，帮帮我呗，回头我给您捶背背。老道师傅借着玄宝的小身板给柔平郡主把起脉来，看着满脸笑意的柔平郡主，养女明珠一脸的嫉妒。难道玄宝还会治病不成？太过虚弱，怪了，怎么才过几年就虚弱到这等程度呢？看着玄宝颇有一番大事的样子，明珠按耐不住的在一旁捣起乱来。玄宝，玄宝，我说了那么多，你听见了吗？哦，六姐姐说什么？我刚才走神了，没听见。玄宝，姐姐在问你，永昌王府外祖母和舅舅们送给你什么生辰礼了？没什么，就是些好看的东西。母亲，我听说在外祖母和舅舅们送的礼物中，玄宝最喜欢的居然是老和尚化缘用的破碗。明珠此话为的就是嘲讽玄宝喜好怪异，殊不知此碗却比万两黄金的价值还要高出数倍。玄宝，哪个舅舅送的你？是五舅舅，娘亲，这礼物好，我很喜欢。我就知道，必定是你五舅舅那个混不吝的。乡下来的就是乡下来的，五舅舅想的也周到，要是哪天被赶出侯府，用那个碗去乞讨，也不至于会饿死。四弟，你太过分了。四哥，娘亲说我们是一家人，若是哪天我沦落到去讨饭了，那你呢？哼，你见识浅薄，自然不懂。五舅舅送我的这个钵价值远远高于其他的珠宝。胡说八道，那碗就算是金子做的，也值不了几钱。看来四哥的眼里只有金银，唉，悲哀。一旁的柔平郡主被小家伙的话逗笑了。小四，你七妹妹说的对，这小家伙真懂事，就跟个小大人似的。母亲，你又帮他说话，若论懂事，他哪儿比得上明珠啊？四哥，别说了，我哪有那么好？你哪都好，不像有的人没见识，见到个破碗就当宝贝，真是丢人丢姥姥家的。混账东西，我给的自然是宝贝。萧克义情不自禁后退半步，要说他最怕的，除了自家大哥之外，就是李卓这混不吝的五舅舅了。五弟，你神出鬼没的，必定又乱来了。姐姐，我这还没进门呢，你就在玄宝跟前编排我的不是？那你自个说说是从哪儿进来的？
翻墙进来的啊，翻一下就来到门口了，多方便啊！五舅最烦乱七八糟的规矩，每次来我们家都是翻墙进来。哈哈，五舅舅真有个性。四哥哥，别多说了，看样子他是护着玄宝的，你与他对上是要吃亏的。哼，原来五舅舅与玄宝成了一丘之貉。此话一出，暴脾气的李卓上去就是一脚。五弟，殷嬷嬷，快拦住他！五舅舅，四哥哥不是有意的。听你这小子说话，我就不爽。我和玄宝是一伙的，又怎么样？一丘之貉，欺负我读书少啊！说完，李卓不解气的上去又是一脚。柔平郡主又是心疼又是生气，活该，就该让你五舅好好治治，说话都不经脑子。哎，姐姐，你养的这小子真是蠢死了。五舅舅，你不要打四哥，要打就打我吧。明珠，你别求他，五舅舅要打就让他打呗。本来已经缓和的局势再次被明珠点起火来。玄宝已经察觉到一旁的母亲有些不开心了，看来娘亲生气了，五舅舅有危险。五舅舅，你都不理玄宝，我要跟外祖母告状。哎呦，玄宝，五舅舅是特地来看你的，我来你高兴吗？高兴，我带你逛逛园子吧。二哥也一起来吧。萧明珠眼巴巴地看着他们仨，就这么离开了。他本来还有一大堆的戏要演。四哥哥，你没事吧？快起来！五舅舅可真是心狠，还说你五舅舅，你就是缺心眼。竟然敢当面说你五舅舅！母亲，四哥哥的脚还伤着，我先送他回去。玄宝一行3人来到园中的亭子处，并把这2天二哥身上的事说给五舅听。我的小乖乖，你还会抓哒哒？玄宝，原来你在姥姥那还抓了个水怪啊！西西，我可是天师，会这些不很正常吗？天师，玄宝的小手赶紧捂住嘴巴，怎么口无遮拦就说出来了呢？天师可不是一般的玄门中人就敢自称的，在这里等同于国师。师傅告诫我要低调的。二哥，我有点饿了。好，二哥马上去给你弄点吃的。听说府中这几个小子欺负你，我想着过来帮你出口恶气，没想到还有个和你关系不错。二哥哒哒缠身，多亏遇上我。你真捉哒哒了，难怪老和尚要我送你轮回钵。我家不比你家，你家就一个，我家多得很。真的？那这地方不能待了。我说脖梗处怎么老凉飕飕？要不让你娘亲搬家吧？看五舅舅这么害怕，玄宝想想算了，就不告诉他有只小哒哒正趴在他背上，对着他的脖子吹气逗他。四弟有空关心这点吃食，还不如回去多读几本书。二哥向来不喜欢吃粥，尤其是小米粥。不是二哥的吃食，那就是他的了。萧克义不假思索，挥手就将萧克教手中的托盘打落。萧克义，你二哥哥，四哥哥不是故意的。再说你自己也不拿稳。对，是你没拿稳，我就是不小心挥手而已。看来不小心是个万能的借口。你算什么东西？轮不到你在这儿指手画脚。你敢打我？我亲爹都没打过我。四哥哥不就打翻了玄宝的吃食吗？多大点事呀！五舅竟然就动手了。你忤逆长辈不说，还欺负妹妹，又不敬兄长。今天我就好好教训教训你。五舅舅，手下留情。玄宝，这下你满意了，都是因为你，四哥哥才挨打的。看到不远处的母亲，明珠故意提高着音量。先入为主的柔平郡主自然认为此事是因玄宝而起。玄宝，你和你四哥又怎么了？四哥堵住了二哥的去路，又打翻了东西，我和五舅舅才从亭子那边过来看看的。他们俩兄弟起了争执，你五舅舅为什么动手？母亲，四哥就是无意中打翻了玄宝的吃食。打翻了再让人重新做就是了。真的是，李卓还不快住手！姐姐，你这个儿子再不管，怕是要反上天了。五弟，究竟是怎么回事？听完事情的经过，柔平郡主神色复杂，看了眼萧克义。五弟说的没错，克义这孩子行事太张狂了，可看着他被打，我这当娘的怎么能不心疼？来人，先送四公子回去，赶紧找大夫看看。那么关心你四哥，你还不跟着去？原本还想要留下来的明珠，也只能跟着萧克义先行离开。行吧，肚子饿了吧？给你二哥去吃些点心吧。支开所有人后，李卓把柔平郡主带到了一旁的亭子里。一盏茶的功夫，李卓告辞离开后，柔平郡主一脸忧伤地坐在那。殷嬷嬷，李卓说明珠挑唆离间，可她才6岁，真有那么深的心机吗？奴婢也不敢断言，不过六小姐言行举止还真不像是这个年纪的。玄宝回来，明珠心里不痛快是必定的。小四向来与她交好，为她出头也很正常。
显然郡主并不相信李卓所说，只是觉得这是孩子们之间的正常摩擦，所以此事便不再被提起。只是可怜的玄宝被母亲吼叫后，便一直闷闷不乐。这2日除了与二哥来往之外，再也没有走出房门一步。娘亲叫我去，有什么事吗？大公子回来了，郡主想着让你们兄妹见见面。对于这位大哥，玄宝最初还是很期待的，可就凭萧明珠的片面之词，这位大哥就不待见自个儿了，玄宝便再也没有了这份期待。困了，鹰嬷嬷，我想睡觉了，改天再见面也一样的。齐小姐，奴婢知道您受委屈了，郡主也知道。不是为了我自己，我是为二哥和五舅舅不平，四哥错了就是错了，还有六姐姐，难道就没错吗？娘亲不公平。齐小姐，为人父母，手心是肉，手背也是肉，郡主也不容易啊。我知道娘亲也有娘亲的难处。这就对了，你们几个动作快些，郡主等着七小姐呢。鹰嬷嬷，娘亲为什么要让我去见她呀？现在这样不也挺好的？四哥不是总说他们与六姐姐才是亲兄妹？看着小娃娃神色黯然，鹰嬷嬷心疼极了，可是没办法，她是奉命而来的，只能继续劝说。七小姐，侯爷常年在外征战，长兄如父，只要大公子改变想法，其他几位公子包括六小姐都听他的。大哥若真当我是妹妹，就不会一而再再而三的逼我不见。算了，娘亲高兴就好，反正就是走一趟的事。玄宝不知道的是，这次见面之后，只会让他在王府的日子更加绝望。钟儿，最近很忙吗？也不算很忙，倒是母亲最近忙得很。我不忙，若是你父亲知道娘亲找回了玄宝，必定也会高兴的。哼，母亲就这般肯定？那是自然。刚才见鹰嬷嬷溜出去，我就猜到母亲必定是吩咐她去将玄宝带来。原本想要避开的，这小娃娃搅得侯府家宅不宁。既然这样说，我倒想一窥庐山真面目了。因为那日的缘故，玄宝有几日没来我这了，也不知道鹰嬷嬷能不能够将他带过来。不经意的一瞥，萧克中看到了走过来的玄宝，远远看着就觉得小娃娃很小，这一眼更加肯定了之前的猜测。果然像四弟所说，年纪长相都不符。给娘亲请安了。玄宝不必多礼，快过来见过你大哥。萧克中斜眼瞥了小娃娃一眼，没有作声。玄宝抱住柔平郡主的腰，将脑袋埋在他怀中，也没开口。场面瞬间尴尬住了。郡主，没想到七小姐还认生了，您瞧瞧，这兄妹俩的神态多像啊！小娃娃就是认生，你当大哥的别太严肃，吓着他了。你就是玄宝。面对大哥居高临下般的俯视，玄宝心里很不舒服，偷偷的翻了个白眼，还是没有作声。大哥，七妹妹还小，她不愿意搭理你就算了。不愿搭理我。七妹妹向来我行我素，我和四哥哥和她说话，她也是看心情搭理。我在跟你说话呢，你没听见吗？突如其来的一嗓子，顿时给玄宝吓得一哆嗦。有那么一刹那间，玄宝以为自己还在王家，还在那个让他生不如死、任人宰割的王家村，感觉到怀中的小娃娃十分惊恐。柔平郡主猛地抬头直视着萧克中。萧克中，你够了！弟弟妹妹们没说错，对于他，母亲果然护短到了极致。娘亲，我怕。此时的玄宝该有多绝望？面对1丈多的水怪，小娃娃没有怕过；面对满王府的哒哒哒时也没有怕过。但在今天，他真真切切的怕了，怕的是人心，怕的是一座永远也无法越过的隔阂。惊恐万分的小娃娃只觉得脸上一凉，母亲的眼泪瞬间把玄宝拉回了现实。为什么说我娘亲？为什么要惹娘亲生气？为什么让娘亲掉眼泪？此时的玄宝早已没有了刚才的恐惧，清澈的眼眸中尽是倔强与怒火。看这个小娃娃的样子，难道还能将我做一顿不成？闻讯赶来的萧克笑气喘吁吁地扶着门框，看着满屋充斥着的火药味和一旁还在哭泣的娘亲。还是晚了，看来已经闹过一场了。大哥。萧克笑刚想要开口劝说，没想到萧克中甩甩袖子扬长离去。见状，柔平郡主哭得更厉害了。母亲，明珠，你想说什么就说吧。大哥向来孝顺，娘亲不要难过。大哥不是在生您的气。六姐姐的意思是说，大哥今天因为我才惹娘亲生气的吗？你这样说岂不是令娘亲更加难过？真不知你是孝顺还是不孝顺。没有，我没有。明珠脸上的神色十分复杂，仿佛受到了极大的侮辱，随即便开始掉起了眼泪。六姐姐好厉害，这想哭就哭的本事我就没有。你看看，眼泪收放自如。娘亲在乡下的时候，唱戏的主角都没六姐姐这本事。你既然将我与唱戏的相提并论，太过分了！你这小贱！柔平郡主被明珠差点出口的话惊住了，
脑海里瞬间回想起武帝在凉亭中所说的话。虽说我不相信武帝的说辞，可事实摆在眼前，不管明珠是有意还是无意的，细想他的每一句话，字字都在挑唆。都怪玄宝，这几年好不容易树立的形象崩塌了，不行，不能自乱阵脚，不就说错一句话而已，还有机会。娘亲，抱歉，我实在是太生气了。看着明珠一副可怜兮兮、想哭却又不敢的样子，柔平郡主还是心软道：“母亲没事，但你不该那样说你七妹妹啊。”七妹妹，对不起，用不着。一向骄横的明珠，此时被一种前所未有的耻辱感包围。既然如此，那就怪不得我了。母亲，我先告退了。去吧，等会儿过来用膳。哦，娘亲，老道师傅总说强扭的瓜不甜，你不必担心，我真不在意。玄宝和二哥与娘亲聊了一会儿之后，兄妹俩也起身告退。走出主院后，刚才还晴空万里的天空突然乌云密布，玄宝的天眼能见到远处源源不断的天气正常的起色。玄宝，怎么回事？难道娘亲的院子也闹大了？这是极为厉害的阵法，可惜我只剩下一魂一魄，没法子离开这个空间，也破不了阵。老道师傅声音中带着挫败，空间里的大妹和二姐也开始变得异常躁动。不好，娘亲！柔平郡主和鹰嬷嬷正在说话，就见玄宝惊慌地跑了回来。鹰嬷嬷，守着娘亲，不要出来。玄宝怎么了？来不及解释了，娘亲，记住，无论发生什么，千万不要出来。那你呢？娘亲放心。二哥，你守着这道门，我不发话，你不许打开。阵法总需要有人启动的，那会是谁启动了阵法呢？大哥吗？不可能，他虽然不喜欢我，但也不至于对娘亲下手。到底会是谁呢？玄宝，你要干嘛？破阵。危险玄宝，此阵法就连为师也不能有十足的把握，若失败，定将万劫不复啊！娘亲，孩儿不孝了。玄宝，不可！玄宝，突然被启动的阵法，让这个外表看似平静的侯府再起波澜。耗尽最后一丝力气的玄宝躺在母亲的怀里，好在老道师傅有颗举世稀有的定魂珠，才将玄宝从鬼门关里硬拉了回来。玄宝，下次遇事万不可鲁莽。千年的定魂珠，为师可没有第二个了。再次醒来的玄宝好似做了一个很长很长的梦。娘亲不哭，玄宝没事了。真的没事了吗？你可吓坏娘亲了。看着娘亲和二哥快要哭肿的眼眶，玄宝早已把刚才的惊险抛到了脑后。玄宝，之前在姥姥那里不说母亲不问，这次你不能再瞒着母亲了。娘亲，我说的您信吗？我信，不管玄宝说什么，我都信。玄宝把事情的来龙去脉全部告诉了母亲，柔平震惊之余，更多的是后怕。吸入邪气后，母亲就会像是得了重病，若不能及时发现，拖个10天半个月后就会……太可恶了！究竟是谁这般恶毒？目前还不敢确定，娘亲想知道真相吗？这柔平郡主非常清楚，能在自己眼皮子底下布阵的人其实并不多，无论是谁，她似乎都没有办法接受。母亲，难道就这么算了？你有没有想过，若是让人得逞的话，会有什么样的结果？是啊，娘亲不能倒下。或许母亲可以假装生病，看看幕后的人会怎么样。玄宝你说吧，娘亲该怎么配合你？来，玄宝招招小手，包括鹰嬷嬷在内的4个脑袋挤在了一起。同一时间的方荣如正和当初给他布阵的大师坐在庭院里。净空大师，不是我启动的阵法。什么？不是你也不是我，那会是谁呢？我最近的确动过心思，想着启动阵法，可我还没来得及行动啊。此事当年天知地知你知我知，是不是你泄露了消息？不可能，这几年我可一个字都没泄露。我原本就想着让柔平神不知鬼不觉的死掉，怎么会做出这种不谨慎的事？究竟是谁？你可以慢慢查。现在的问题是阵法已经提前启动了，你想如何？只能将错就错，反正也是迟早的事。至于那个人，也必定要揪出来，否则我心难安。既然阵法已经启动了，以后我不会再来了，你好自为之吧。方荣如下意识地抓住净空大师的袖子。天哥，你这话是什么意思？你不再管我了？一句天哥，
净空大师有了片刻的恍惚，思绪也被带到了10年前。当年我为躲避祸事去了天龙寺出家，导致咱俩的婚约没能兑现。虽说这些年我也很痛苦，但是阵法已经启动，今天咱俩也该做个了断了。天哥，净空大师在方荣如一脸失望中飘然而去。同时，琴瑟院也传出消息，娘亲，大娘病倒了，听说惊动了几位太医同时会诊。听到这消息，自然是有人欢喜，有人担忧，个人有个人的心思。一时间，侯府暗流涌动。你们怎么都堵在这儿啊？母亲呢？三哥，你看看，他们把守着门，说是母亲不让咱们进去。为什么？我也不知道。我和大哥从琴瑟院离开还不到2个时辰，那时候母亲可还好好的呀。是啊，我们走时母亲还好好的。大哥，咱们离开的时候，二哥和玄宝还在，是不是他们俩说了什么，做了什么，惹恼母亲了？否则好端端的人怎么会病倒了呢？明珠明里暗里的将黑锅甩给玄宝，他不知道的是，此时玄宝和二哥正好在旁边的树上看戏一样的看着他。玄宝，二哥第一次在树上看戏，有点刺激。人心难测呀，二哥，你说我冤不冤？被堵在外头，连娘亲的面都没见着，怎么就成我的错了？顺着声音，众人朝着树的方向望去。明珠也就是随口说说，无心的。注意你的身份，大家闺秀不该上树，没大没小的，在场的哪个不比你大？大街上比我大的人多了去了，你算老几？在场的都是你哥哥姐姐，你说话放尊重些。我都被你气笑了，除了二哥，你们谁将我当妹妹了？不将我当妹妹，却要我将你们当哥哥姐姐。这位公子，你这话说的可真有意思。萧克笑不由得给玄宝竖了个大拇指，能让三弟尴尬的说不出话来。玄宝是第一个。玄宝，你太无礼了。三哥哥，你别生气，我也就是随口说说，无心的。怎么都挤在外头啊？爽朗利落的声音响起，方荣如大跨步走了进来。估计要不了10天半个月，侯府就要办丧事了。等了这么多年，总算等到这一天了。殷嬷嬷出来后，方荣如一行人便被带到了屋内。刚见面，方荣如就假装的抹起了眼泪。哎呀，这才几日未见，大嫂看着好憔悴呀，脸色太差了，看得我都心疼了。我这身子骨向来弱，不碍事的。怎么不碍事啊？过去大夫过来诊治，还能开个方子，这回可连方子都没开。我这人心直口快，大嫂你可别往心里去。柔平郡主在众人进屋的时候就开始观察每一个人，刚才方荣如脸上闪过的一丝恨意，自然也没能逃过。你们刚才不是说请了道长吗？去打听清楚后，让下人去请吧，也都别在这围着了，让你娘亲好好休息。看着柔平一脸的黑气，他知道就是神仙来了也难救，所以不介意再大度的装一下，到时候萧远回来也算有个交代。此时卧室只剩下明珠和玄宝2人，看着踮着小脚伸手为自个儿整理被子的明珠，柔平郡主依旧满脸的宠溺。明珠就算是对玄宝的回来有情绪，但也不至于害人吧？玄宝突然感觉到了异常，胸前的木牌发出阵阵红光，小娃娃好似玩闹般一头扑进了刚才明珠整理的被子里。你给我下来，母亲不舒服，你去别处玩闹去。我不，偏不。你。玄宝突然眼睛大亮，手里似乎摸索到了什么东西。青云道观威望最高的道长，却为了千两银子，准备要陷眼前这个小娃娃于水火。但得知其身份后，竟当众下跪认错。师叔祖饶命，是我财迷心窍，我真不知道是您老人家。这一幕直接让一旁的母亲惊讶的说不出话来。原来就在刚刚，早已被人收买的道长从进屋开始，便一直把目光落在一旁的玄宝身上。道长为何如此盯着七妹妹？是不是有什么不妥？此处有阴邪之物。通灵道长的目光越过玄宝，落在床榻的方向。是不是这个呀？哦，看，果真是灵符，谁知是不是什么邪物？明珠不知道的是，她假借给母亲整理被子的空隙，偷偷放的招魂符早已被玄宝调包了。一道平安符而已，你们为什么这么吃惊啊？什么平安符？我看看。那会只有你爬在母亲的床榻上。快说，这些符是不是你带来的？还真是平安符，这笔法是玄天门特有的，如此充沛的灵力，绝非我等能比拟。师门哪位长辈来京城了，我怎么不知道啊？确实是平安符。牛鼻子老道为何改口了？早知道涉及师门长辈，我可不敢接下那张银票。不知郡主从哪里得到的这张平安符啊？玄宝知道这老道长是在试探，便立马抢先接过话茬。之前在回京的路上偶遇了一位道长，是他送给娘亲的。路上偶遇，那就是没什么交情了。哎，真是虚惊一场。重新挺直腰板的冲灵道长又有了几分仙风道骨。原来如此，道长，
你快说我母亲究竟怎么了？不要故弄玄虚。四弟不可对道长无礼，还劳烦道长指点迷津。君主这场病是因为至亲之人相冲相克才造成的，正所谓相见不如不见。母亲之前身子骨虽然有些虚弱，不过并不严重，只需好生养着。明珠不大的声音落入了每个人的耳朵里。道长是什么意思？老道，我只是实话实说，信不信悉听尊便。看着几个哥哥眼神不善地看着玄宝，明珠嘴角勾起一抹阴沉的笑意。没错，就是这样，一切终于要步入正轨了。原来在上一世没有保住木牌空间的玄宝只是一个普通的5岁小娃娃，今天也会因为娘亲重病而被几个哥哥送走。明珠依旧是最受宠的千金小姐，而迎接玄宝的将会是凄惨且悲催的一生。虽然到现在为止有部分事情变了，但是大多数并没有改变，就像那个什么阵法的存在。不过记忆中这阵是过几年才开启的，而且开启的并不是我。最近可有亲近之人回府啊？有的，最近回府的就是我。那就是你了。道长的意思是说他与我母亲相冲相克吗？正是。可有解决方法？自然是分开的好。分开？如何分开呀？是娘亲搬出府，还是将我送出去呀？玄宝，柔平郡主再也忍不住地喊了一句，若不是玄宝一直在用着小手暗示母亲要冷静，估计早就让这个老道滚出侯府了。没事的，娘亲，只要你能好，玄宝什么都可以做的。娘亲自然不能离开侯府，要不你就先搬出此住一段日子吧。莫急，我倒想问问这位道长，你怎么确定就是因为我呢？或许是别人呀。当到府上的至亲之人不就是你吗？我算是至亲之人吗？这不废话吗？亲生女儿自然算至亲之人。我回府的时间不长，侯府也并未对外公开我的身份。若是我没记错的话，从进门到现在应该也没有人告诉过你吧？这早就按捺不住的二哥上前一把揪住冲灵道长的领口，说是谁派你来的？没有，是这位公子将我请来的。哦，肖克里，你还真是不择手段啊！你胡说八道什么？我是那样的人吗？我怎么会拿母亲的身体开玩笑？二哥，放开他吧。我这是实话实说，信不信由你们。我哥哥也是心急了，道长莫要上心，要不你施法看看，若是能让我娘亲好转，侯府必有重谢。请道长施法吧，我实在不想与女儿分开，无论成与不成，我都愿出1000两为道观添些香油。1000两银子，还无论成与不成。贫道倒也不是为了银子，只是觉得你们母女也挺可怜的，那就尽力试试吧。二哥，你们都出去吧，这屋里人多，道长不好施法。闻言在场的人也都觉得有理，便都陆续转身离去。只有明珠见玄宝压根没有离开的意思，便提高了声音：玄宝，咱们都出去吧，留下殷嬷嬷伺候娘亲就是了。看着小娃娃慢吞吞的样子，柔平见状便让玄宝留下，明珠见状也无可奈何，眼角瞥向一旁的冲灵道长。这老杂毛贪得无厌，居然想要左右逢源。不过幸好我多了个心眼，并没有留下什么首尾，倒也不必害怕他暴露了什么。不过片刻的功夫，屋内就只剩下玄宝和柔平还有殷嬷嬷3个人。娘亲和殷嬷嬷稍后片刻，我处理点师门的事。柔平郡主和殷嬷嬷还没回过神来，玄宝已经毫不客气，双手结印打出泰山压顶咒后，就随手布下结界。怎么回事？老道长瞬间感觉有一股强大的力量压得他连腰都直不起来。殷勤是你师傅？闭嘴！你竟敢直呼我祖师爷的名讳！我有什么不敢的？就算当着他的面我也这样叫他，不信你自个听听。话音落，玄宝拿下老道长脖子上的珠串，手指微微转动，珠串正中的那颗大珠子被打开，只见一缕青烟一出，渐渐幻化出位中年道长的模样。祖师爷，没想到今儿能见到真身了。殷勤小儿，你天赋不够，不过人品勉强还过得去，以后勤加修炼，不忘初心，应该不会比玄慧差。他居然称我师祖为小儿。然而这位师祖非但没有生气，反而是满脸激动。是师祖？您难道是师祖转世？当年师祖初见我的时候说的就是这句话。不是转世，是老道师傅告诉我的。哦，对了，玄慧是我师兄，我叫玄宝。原来如此，殷勤给小师叔请安。行了，师侄不必多礼了。此时的冲灵道长一屁股瘫坐在了地上，自己每天敬拜的祖师爷居然比眼前的小娃娃还小1倍。你说我玄天门怎么出了你这么个蠢货？说究竟是谁指使你的？师叔祖饶命！我说，我怀里头有封信，您看了就明白了。
侯府每天吃饭前，养女都会让丫鬟往树上爬，还要树下站着一帮男人看。而她此举的目的，只是为了能喝上一碗最新鲜的燕窝粥。可怜另一边亲生女儿的饭桌子上，却只有2个馒头和一盘咸菜。怎么回事？咱们侯府的资金链断了吗？厨房那边说什么郡主病重，身为子女要吃斋祈福，可我明明看见6小姐和几个公子的早膳全是燕窝和糕点。唉，吃什么其实倒无所谓，不过若就这么吃下去了，再过几日是不是就要开始饿肚子了？越想越气的玄宝感觉是时候要向她这个白莲花姐姐宣战了。从今往后，请叫我钮祜禄玄宝。走吧，冬雪，去会一会我那位6姐姐。接上集，利用上一世记忆的明珠，再次故技重施，想要将玄宝赶出侯府。可令他万万没有想到的是，拥有空间法宝的玄宝早已不是上一世那个任人摆布的小娃娃了。若是当初没能保住小木牌，没能打开空间，今天我可能就会因为娘亲病重而被送走，救不了娘亲，更救不了自己。你回去吧，出去后该怎么说，不用我教你吧。是，请师叔祖放心，徒孙下次再也不敢了。玄宝，如今该怎么办？娘亲莫急，虽然从书信字迹上不能判断是谁，不过也不算一无所获。想要你命的，又看我不顺眼的，都是咱们要盯紧的人。看来郡主真是一叶障目啊！其实只要用心想想，答案很明显。几位公子对七小姐不喜，但不至于，也绝不会对亲生母亲不利。方荣如有害郡主的动机，却没有赶七小姐出府的必要。府中就那么几个人，除了她还有谁？希望郡主早日领悟才是。娘亲，委屈您继续装病，应嬷嬷随身伺候配合着，相信对方很快就会露出马脚的。就在说话的功夫，察觉兄弟5个和明珠又挤进房间后，玄宝立马闭上了嘴。母亲，冲灵道长刚才施法了吗？那是自然。四公子您瞧，郡主的精神好多了，真是老天爷保佑。既然母亲有好转，那咱们就信道长一回，玄宝也不用离开了。奇怪了，按照原来的发展，老道士来了之后，玄宝就会被遣送到庄子里去，到底是哪出现了差错？眼看事情的走向快要脱离了自己的摆布，明珠此时也开始有点慌了，于是只能把希望再次寄托到这几个傻哥哥身上。三哥，你好好说，可千万别凶玄宝，他还小，只要他答应以后不欺负我就行了。我心中有数，你放心。你几岁？5岁。你确定5岁？玄宝忍不住翻了个白眼。就这智商，二哥还说他聪明，问的全是废话。我知道你们在怀疑什么。我3岁前与老道师傅住在道观，后来又在王家待了2年。你派人去村子里问问，对于你来说不难吧？你说的也有几分道理。若是你能答应我，以后乖乖的别再招惹明珠，侯府倒也不是容不下你。三哥高高在上的语气中带着施舍，玄宝上下打量着他后，不由咧嘴笑了起来。虽然你也姓萧，但侯府不是你的府邸，容下我容不下我，你说了不算。难怪是在外头长大的，就是没教养。你就这么跟兄长说话吗？什么兄长？你没当我是妹妹，凭什么我要当你是哥哥？明珠说的没错，你还真是伶牙俐齿，看来平素果然没少欺负他。你随便找个下人问问，我从来没有主动找过他，本可以相安无事，不过他硬要找茬的话，那我就不得不奉陪了。难道你们也要跟他一样找我的麻烦吗？我奉劝你最好不要，从今天开始，谁要再敢找我的麻烦，我必定以牙还牙。面对赤果果的威胁，萧克人的脸色变了又变，而玄宝却一脸笑容的离开了。脸面扫地的三哥自然不会就此作罢，看着三弟有些失控的模样，大哥不由皱了皱眉头。你冷静些，不就是个小娃娃吗？至于吗？至于，多少年来只有我训斥别人的份，头回让人当面威胁，这对我来说绝对是莫大的耻辱。无论三哥哥怎么想怎么做，我都支持。我就知道你会支持我的，不枉费我这么疼你。那你想怎么做？既然母亲不肯让玄宝离开，那么换个方式，想法子让他自己主动离开。三哥哥，这不太好吧？妹妹就是太善良了，你要记住，人善被人欺。明珠表面上懵懂的点了点头，心里其实早就乐开了花。玄宝在侯府的日子不好过了，几个哥哥若是联手整治的话，就不相信他能撑下去。而另一边的玄宝也正和二哥紧锣密鼓的做着准备。二哥，如今是不是二房那边还不好说？就算是的话，究竟是二叔还是二婶，或者说是他们俩，这都不好说。玄宝，我感觉我头好痒，感觉要长出脑子了。哎呀，好复杂。
侯府什么时候变成这样了？二哥，你晚上悄悄地出府去找舅舅，把今天的事情一五一十地告诉他。我感觉最近要发生大事。